Leo 聊四季，天天用心。大家好，我是 Leo。 今天来看波波人对上蒙古人，这一场比赛是海军上将比赛。 OK， 海军上将也已经准备来到了这个冠军战了，好，再打个几把就是了。那这一把我觉得相当精彩啊，这个 YO 跟 DOT 现在已经进入前八前四了，那他们终于遇到了。那来看一下这场比赛啊，那这场比赛呢是 YO 选择到了波波人，那 DOT 是选择到了蒙古人，十二点钟方向。那开局的位置呢 ？YO 是在大约七点钟方向啊。那两边的开局都是一个偏靠海的位置啊。那 YO 的话是靠海靠的更近一点，而且旁边也有非常大量的野生动物。那 DOT 呢？这张地图应该是有特别练过，知道这张地图野味非常多，所以选择了蒙古啊。毕竟蒙古打野的速度非常快啊。一直打一直爽，但是这张图有个盲点在哦，因为 YO 选择了波波人哦，波波人基本上是打蒙古是按在地上打的那种，因为他的马弓骆驼弓兵打马弓有额外伤害加成，而且是海陆混合土的关系哦，所以会有那种情况说波波人他也可以赶快去出挖五个人挖伐木，然后去出码头捕鱼的一个优势哦，而且波波人的渔船速度有增加 10% 哦，村民也是哦。所以经济效益哦，照理来说不会比道特还要差。那道特的话，前期的肉类哦，优势就会比较大，因为这个捕肉速度很快。但是道特就会面临说，这个到底要先去捕鱼，还是要去打猎的问题了。那当然哦，有海图的话，不管是有这个打猎的问题，还是捕鱼的问题了，通常一律就是推荐了捕鱼优先哦，啊，不可能去浪费村民哦，去直接去打猎，然后伐木不伐，然后不出码头的这个策略哈。所以这边可以看到道特开局是把这两头猪拉回来，然后赶快去伐木，然后待会还是要去下码头的。那 YO 这边的策略应该也是一样，但 YO 这边是海陆混合图，强势文明勃勃，不管是打陆战还是海战都有一定的强度在。但是两边的开局应该都是自家码头开吗？哎，不对哦， YO 这边是直接把码头放在了道特右侧的海域这里啊。哦，这张地图应该是斯堪维亚啊，应该是哈，有点古老地图啊，世纪帝国决定版偏梯开始就有这张图哈，这张图是当年的我的上分图，这张图打起来蛮舒服的，像是肉很多的版本的阿拉伯，然后还有这个鱼可以吃，相当舒服。好，回到比赛中。YO 呢这边呢打的是一个正常开局，DOT 这边的话开局的话也是蛮正常，两边都是补了一个码头。好，码头时间是差不多起来，没意外的话两边封禁时代都会出战船先骚扰，但是如果 DOT 海战真的打输的话，就会可以考虑去吃这些鹿肉了，但前期来说还是不去放弃这些鱼食，毕竟前期的捕鱼经济优势非常大，这个雪球一滚起来YO 也会很难受，所以 YO 会极力去阻止蒙古这边快速发展。好，那波波人打蒙古基本上胜率是非常高的，但是也要看一下蒙古这边的操作如何，毕竟 RTS 游戏尤其是世纪帝国没有那种你劣势你优势就一定会赢的这种情况，所以文明不赢这件事情也并不是说谁优势谁就一定赢了，还是要看玩家们的操作啊，这也算是 RTS 游戏一个很好玩的地方。劣势的文明还是可以透过操作进行优势交换，然后做到游戏胜利的方法哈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边 DOT 是选择了22P 上 ，YO 也是 22P 啊，都是两个人。哎，这有偷织布哦，看一下 DOT 这边没有偷。哎，两边都有织布啊？为什么啊？村民速度稍微慢了一点点啊，这个城镇中心闲置来到了八秒啊，难怪 YO 升级上去稍微慢了一些。好，再补下第二个码头。好，这边看到这里码头已经造出来，赶快按个火战船两艘出来。好，这里肉已经凑掉了，蒙古的捕肉之力凑得非常快啊。啊，这里可能拉个一艘去追就好了，不然自家渔船没人防守。哇 ，DOT 这边有点小小失误，两艘跑去追家里 BBQ， 忘记了 ，DOT 忘记这里有码头了啊。好，这里烧掉，两边都在互相伤害 ，DOT 这里是直接炸裂，但是家里
Y O 选择了一个维加，道特是选择了枪枪攻策略啊。哇，就这样戳进去了，这个不戳马吗？好，那这边道特是双管齐下啊，海战、陆战我都要打啊，那就意味着这边战船会断得很严重哈。啊，这里也没时间控这些战船，忙着控陆战。四支工兵啊，已经准备出关了。好 ，YO 这边则是比较往下补这个射箭场，但光正面围起来啊，让道特这边绕路，射箭场这里毛兵就可以及时拯救自己哈。稍微等一下就可以防守住了啊，毛兵出来先集火毛兵，射一下，道特补下了一级射。好，两艘战船一起毁灭。还是最后自己的捕鱼优势已经归零了。好，那刀头这边还损失了自己的野生动物，鹿肉都被射掉了啊！我这边拉了一圈来搞事，把这个鹿全部射掉。现在刀头没有这个打野优势了啊！拉了四只村民往前，可能是要来盖塔，直接转一个塔公公啊！好 ，YO 这边一级伐木有点慢补哦，这个有点伤，先点了一级射啊。YO 一级射，道特也是一级射啊，两边都是一个正常开局。那现在道特发现自己没有补优势，自己也补下了一个码头，在 YO 的海域这里啊，也来烧一下渔船哦，不能只有你捕鱼，我也要补啊。道特这边是补下了两只肉马啊，现在总共有三只肉马在场上。这里还会烧战船，左边这只村民再补了一个，好，这里村民直接开打，道特四只村民在野外的关系，所以没有办法经济那么的好 ，YO 反是点下了城堡赛，好，这里直接拉大石墙 ，YO 防守做得很好，拉了非常多的村民来盖啊 ，OK， 石墙赶快送上去，这里再补一个石墙。哇，直接变成石墙怪啊！好，这里补一根箭塔，稍微干扰一下挖伐木的村民。好，这里再补一个新的伐木场。左边的海域，火战船出来了，但是YO 有所准备，家里补了两艘火战船。前期的节奏打得相当紧凑。好，这里可以直接原地开金矿。好 ，YO 这边一升到城堡时代，火战船自己先输掉了，战船的部分打输，但是捕鱼的方面已经，有这里补吗？这里还没有补哦，有三艘这里已经开始补了啊。好，前期道特打得非常凶，工兵肉马什么都出，还差箭塔，最后把这个金矿挖对手的黄金。那城堡时代一上去 ，YO 直接单 TC 出骆驼工兵。骆驼工兵打步弓的话会稍微劣势一点，因为人家造价成本哦、喔、会更好形成啊。弱弓的话跟蒙古图纸一样，要点的科技很多，没有办法那么快的派速把自己的骆驼工兵给点满哈。YO 这边如果要出太多骆驼工兵的话，就造成 TC 很难下，所以这边要做一个取舍，到底要先开农还是要先铲骆驼工兵啊？好，这边自爆船炸一下，道特这边的战船开始劣势。好，这边弩炮战船升级好，战船也死的差不多了。哇，这个河域暂时没有渔船啊，但是 YO 已经在这个河域补下了一些啊渔船出来了。道特这边继续尝试猛攻，弩兵升级上去，转出了骆驼草原骑兵，好各安一些。这边 YO 可能是会出一些骑士哦，所以道特先铲了一些骆驼。那骆驼打骆驼工兵来讲的话，骆驼工兵是非常有优势的哈，所以骆驼可能不能按太多，先按个几只稍微防一下骑士。但其实 YO 一只骑士都没有啊。好，这边继续进攻 ，YO 在这里补下第三个城镇中心，道特也补了三 TC， 两边前期都在一个对射。有点射穿，这里看到 TC 应该是要撤了。好，这边有城堡，右边有 TC， 左侧有个 TC， 左边还有个工程器制造所，这里有个哨站，都已经看到这些细节了。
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两边正常城堡时代会怎么交战哈。三 TC 营运，然后洛烈现在是14个人吃肉，道特这边三 TC 可能会有点断寸，但是 Y 是断到怀疑人生，因为他的农田非常少，反正是想要靠捕鱼让自己的生活可以自理啊，结果只靠捕鱼有点困难，渔船一直被道特骚扰。那道特现在应该是转打陆战啊，可能海战部分不会打那么专心 ，Y 就有机会哦去捕渔船啊。但是现在还是要赶快去撒农田哦，会更好一点哈，会比较稳定。因为现在这个鱼肉会越捕越远哦，码头要补新的哈。捕鱼的效率哦，到城堡时代中后期就会开始变得没有那么有用哦，除非你去撒渔网。那撒渔网跟撒农田这两件事情哦，就是看玩家怎么去取舍。那我是觉得撒渔网可能会更好哈，但是要点一下这个四王技术，投资的科技也是蛮多的哈。而且还有这个可能哦，这个捕鱼的方面哦会被骚扰到哈，所以到底要捕鱼还是要种田这件事情，就是到城堡时代中后期啊，就是由玩家自己选择。那前期一定是要捕鱼啊，那当然撒农田啊，自己也会比较好掌握自己肉的获取稳定性。好，这一路头工兵抓掉了这四只采矿的村民 ，YO 这边找到一个好机会了啊，这只路头工兵会死掉吗？哎呦，活了下来！好，道特这边是补下了一根城堡，在这个黄金的位置啊，这个黄金一定要守住啊。道特这个地图、哦、非常差啊，两个金矿都在偏对手正前方的位置，只有自己的主金在后面，还有一块黄金在野外。这张地图啊，打到后面的话，通常很容易缺金哦，所以有点像是阿拉伯的感觉，所以我才说它是肉多有海的阿拉伯。是我蛮喜欢这张地图的，喜欢打阿拉伯的人哦，打这张地图胜率都还蛮高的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里骆驼过来想要解投石车，投石车一发往回拍，但没有拍到，骆驼上去插两刀，再一刀搞定。好，城堡应该是能盖起来，工兵射骆驼工兵非常有优势。好看，这边骆驼工兵很难会有这个数量上的优势哦，但工兵上容易有、哦。所以并不是说哦，奴兵这个体力之差就已经会打输对方骆驼工兵了。只要他成型之前哦，自己反而这个数量上的优势很容易打赢对手哈。那这个就是我们频道常被误会的一件事情啊，说工兵打得赢骆驼是因为节奏上的问题啊。有时候解释太多啊，这个讲解的流程哦可能不是那么的好哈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品种，点下了，那还有这个轮轴技术啊。好，这边一直在绕哦，道特这边追的有点痛苦 ，YO 这边绕的很好啊，好，跟踪技术也补下了，绕个一大圈，这边让道特的兵力所有收村，但是现在道特有弹道学，这一坨骆驼工兵可能要死很多，射得非常准，下面要不要稍微围一下？这边想要上高地，那道特可能要往前走，然后也上高地才行。但是也不能损失自己的输出。好，搞定，这边还是打赢了，好，轻松获胜。YO 这边损失了这一吊骆驼工兵之后，家里还要再囤出更多骆驼工兵，两个城堡慢慢惨。但是 DOT 已经点下帝王时代了，骆驼工兵的投资其实非常凶猛，出工兵真的是便宜又好防守，但是就是机动性慢了点。好， YO 这边继续用自己骆驼工兵各种骚扰。好，那道特遇到弱攻情况下还会转出蒙古图记吗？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啊。好，工兵直接抓到骆驼工兵射穿，大量倒地，骆驼工兵一直没有办法稳定成型啊。好，点下帝王时代，道特二级挖金点下了，基本上道特这一把是下课上啊。蒙古打波波人相当难受，而且波波人的肉马也很便宜哦，啊，甚至有三级马凯，而且也有大肉马。但是道特这边大肉马有血量上的优势，没有三级马凯。整体当坦来看的话，波波人的肉马可能会更具有优势，毕竟有三级马凯，远防是加两点的。那道特这里是有血量上的优势，算是挡骑士或是骆驼都可以多扛个一刀左右啊。好，那这边是点下三级色拇指环，哦，我这边点下了三级色，啊，化学待会也要补一下，
我们这边打一个多线 ，YO 打得非常好，哇，又抓到了几只村民，这下一局不亏。好，刀头的村民数77村打106村，经济差距约为30村左右，刀头相当经济劣势。但是 YO 这边生死带稍微慢了一点，现在刀头有升级上的科技优势，经济方面有点惨，看要不要再补一个城镇中心，往右边补，补这个石头区也不错啊。那这个石头区的话，这个海战部分会被骚扰啊。好，后面稍微维持一下，不能再让 YO 的骆驼工兵在后面到处骚扰。好，结果在下面补了一个新的城镇中心。刀特，赶快产出巨型投石机，拆除城堡。哇，这边 YO 4 TC 继续弄。刀特这边是点下了化学，城镇中心终于补下4 TC， 也开始弄。好，这一坨骆驼工兵还没有发现。但是道特好像有感觉到他躲在这个位置，哇，这一波抓到应该是倒光了， YO 应该也不用想逃了，赶快换一些工兵最重要。好，换掉了3只工兵，不错。好，那道特这边会转强弩吗？还是要转兵打步兵呢？不，打骑兵呢？打骑兵的话，波波人还有自动骆驼的科技可以回血，所以不管是打骑兵或者是马弓哦，波波人都会被压制住，这就是为什么我说蒙古是下课上，人家骆驼还会自动回血，而且骆驼工兵也会。整体打后期来讲，波波人的优势度可能会更好一点。好，这里三台巨头开始叠加上去，伤害越来越多。这里只要来到5台巨头的话，基本上是修不回来，可以直接放弃弃守。但弃守的话，城堡会掉太快。所以 YO 还是一定要拉一些村民过来守，稍微撑一下。好，这里化学在补的关系，所以没有办法补砖瓦技术，城堡有点脆弱。好，现在 YO 画了非常多的石头在这个城堡的修理上。好，这里转出了标枪骑兵，标枪骑兵打工兵单位相当好用。 YO 这里不成战矛兵，直接选择了标枪骑兵。好，在我们频道上也常讲，如果你需要用到矛兵的情况下，那不用去点战矛兵了，直接产标枪骑兵就可以了。那标枪骑兵本身也可以升到帝王，精锐标枪骑兵哦，伤害力非常高，血量也多，但是它的食物消耗会比较贵一点而已哈。好，3级工兵甲也点下了，波波人这边打一个防守式。标枪骑兵这里精锐也很难点，好，但是有4点防御力的话，强怎么射都是2滴血。哦，这里有点危险，快撤了。好像骑兵的数量不是很多。好，道特这边转落马了，道特的节奏打得非常漂亮，开始控到 YO 的大量经济，左边这3只强弩也是射穿了左边经济， YO 的村民数已经开始下降，只剩104村，道特100村，经济开始拉了回来。 OK， 这边精锐终于点下。好，这里标枪骑兵开始反戳回去，精锐还有20秒时间，这应该是精锐标枪骑兵哦。啊，对，这应该不是骆驼工兵啊。好，标枪骑兵升级上去，攻击力再加1点，啊，4+4，血量再多5滴血，哇，攻击力变超高啊！啊，这个垃圾兵攻击力可以高达8点的远程单位了，就只有帝王战矛，还有这个直矛器的阿兹特克，啊，还有这个伯伯人的标枪骑兵哦。啊，整体来说是非常强大的。好，你直接搞定。哦，波波人这里要小心，我帮已经转落马了，到时候一转落马，这些标枪骑兵就会很难受。好，右侧的地方开始慢慢扩张出去，这一块黄金不知道能不能早点看到哈。现在 YO 急需黄金矿，现在自己的主金被控，但是还好他2块副金都在后方，所以暂时黄金也没有太大的问题。这边就只能且打且退，用空间换时间。好，这里巨型投石机继续拆除周围的作业。哦呦，3台巨型投石机走错地方被抓到，但是还好 YO 没有太多的近战单位，这个巨头应该是抓不掉。
左边的村民直接死伤一片，但是 YO 的村民数还是领先，后面的城镇中心开了很多。好，到头这里补下了二级马凯，村民数慢慢补。这边要专心打架，舞台巨头，这边要拉一只村民秀一下吗？好，火炮这边开始骚扰，但是肉马出来，标上骑兵跟火炮会挡不住哦，所以 YO 这里赶快转肉马出来吧。自己也有大肉马，马凯赶快提升一下，挡一下会比较好。好，四只肉马直接走到了后方。好，顺便看一下这一波交换，村民直接出来打架，村民也是进攻单位吗？道特的村民全民皆兵，好，能抓一条火炮就赚200多块，啊，赚到了。好，把火炮打掉，巨型投石机就可以稍微安全。YO 这时候点下了群聚堡垒，就可以增加城堡的工作效率了。骆驼工兵会更好量产起来。那现在 YO 的话，可以混着标枪骑兵配上骆驼工兵做一个搭配啊，就很好反击。现在道特现在的配兵模式，肉马配强弩。好，这一台冲车搞定。右方这里有村民在偷偷盖城堡。好，道特这里是点下了轮轴技术，轮轴技术补得相当早。还有点下了轻骑兵升级，还有肉马，这个一级马凯，开始要转肉马了。道特这边大肉马也上去，非常对决，两边都非常相似啊。伯伯人现在遇到蒙古啊。打这个骆驼工兵配标枪骑兵，好，这个冲车点掉了。现在道特准备进攻，但是 YO 的巨型投石机先行架起来，要小心。但是有村民在后面修理，应该还行。大罗马赶快往前，这个罗马跑的好像有点慢啊，是不是忘记点跟踪技术呢？好，往上，赶快拆除巨型投石机，道特的一台巨头被反击回去。大罗马往前，这里强弩要赶快点掉。好，点掉了 ，OK。强弩剩三只，后面稍微拉扯一下，两边大战一触即发。后面的骆驼工兵虽然来到了14只，骆驼工兵努力射前方的肉马，标枪骑兵要守点一下后面的强弩数量才行啊。好，后面火炮开始反击巨头。这里巨型投石机要小心，道特有看到吗？有，应该要倒了巨头，但是火炮能投掉，可以。好，哇，这一波交换之后，道特经济也来到了紧绷 ，YO 也是，两边的肉马都是死得非常快。强弩开始手点一下骆驼工兵，骆驼工兵不能让它成型。右边城堡赶快修，这时候 YO 花了500多块黄金买了300石头，黄金下降的有点快。道特这边则是继续出了更多的强弩，跟肉马开始往前补，直接点全部射击这里，只要能进攻这里，后方经济就会一切崩塌，所以 YO 一定要死守。好，三台巨头继续打，哇，没有石头了吧？再买，继续修理，这里拉了十几只村民在修城堡，道特这边有点尴尬，村民数一直没有满，经济有点差，这里要再补一些村民才行呢。快继续补村民哦，村民补太少，肉不够。好，右边这个黄金居然在偷挖了，道特好像没有意识到右边的哨站已经不见了。好，这里赶快拉一些肉马进去里面骚扰，打个多线。但是没有三级马凯，被城镇中心射还是有点痛。好，这边持续强攻 ，YO 的石头又归零了。现在挖来的黄金大部分都是拿去买石头，好，继续买，继续修，又买了100石头。但 YO 没有足够多的黄金可以继续出骆驼工兵了。如果再继续投资石头下去的话，可能会经济炸裂。道特这里补下了手推车，
好，左边这一些村民共享黄金，道特有看到吧？啊，右侧这个黄金可能也要赶快注意一下，道特的黄金一直被挖走。还有这个石头也是，哦，这里偷砍渔船，啊，稍微赚到。好，道特终于发现自己没有点跟踪技术，他已经觉得说，哎，这个肉马怎么跑这么慢，像在太空漫步一样啊！赶快补一下啊，跟踪技术。好，肉马这边稍微反击，但是 YO 也是转出了一些肉马，但是大肉马需要600黄金，现在 YO 点不起，把所有的黄金投资在了修城堡这件事情上。这边 YO 一直想要守住这根堡，啊，非常多的石头，继续修。这里 YO 一直想用火炮去修理，但是火炮又被强弩给点掉，这一坨强弩数量来到了37只。城堡直接开设后排，哇，这里强弩又死了一大堆，哇，又倒了一排，强弩要小心，绝对不能进入城堡射程范围内，不然会损失非常多的数量。好，这里又往前，又可以机会射到道特的强弩，道特这边强弩没有变成守卫模式的关系哦，一直被吸引进去。好，木头工兵再次出来，数量上可能可以打一刀这头强弩，道特这边有点危险，强弩要全倒，我要找到一个好机会。强弩数量只剩下十几只。好，这一波巨型投石机终于有机会打掉了，忍辱负重，防守反击。哇 ，YO 这一个火炮被巨头给点掉了。好，结果道特后面的强弩溃不成军，直接被突破。道特这边想要打一个多线，反而适得其反。左边直接炸裂，但是右边也炸裂了啊。OK， 这里 YO 终于解除了围城的困难啊，可以开始反杀了吗？好，这里 YO 可能要赶快投资更多的村民，再去点一下大肉马的升级。有大肉马的话，才能跟对方的蒙古肉马拼比一下，这个血量差很多。好，先点了一个二攻。肉马就去深追进去，右边的黄金挖得很开心，然后和石头处的黄金也是处理差不多，这根城堡最后是被修了回来啊。好，那目前看到 YO 这边是继续补肉马村民，那到头这里是补了一些村民，肉马再继续出，强弩重新聚集一下，黄金的部分也剩所剩不多，想要挖这个黄金，只剩下15个人在挖黄金而已啊。好，这里肉马终于看到挖黄金的村民，赶快来处理一下。好，这里肉马想要来防守，结果被道特的肉马给反击回去，好难受。哇，这里肉马到处在绕。好，这里有非常多肉马在左侧，正面强弩跟骆驼工兵对射，骆驼工兵对射的话，强弩的话有拉打优势，连射击速度没有这个延迟动作，骆驼工兵又被射穿了。好，强弩加肉马，道特完全不出自己的特色兵种。好，右侧这边走进来，看一下这里的情况。好，这里收穿了。这面要再继续铲巨型投石机吗？还是要转大冲车呢？好，这里黄金赶快继续补村民，派些肉马护卫一下，肉马稍微多线。道特这边黄金数比较稳定 ，YO 这边村民数是只有6个人在挖黄金啊。好，这里挖黄金的村民就被抓到。好，后方肉马终于被骆驼工兵给抓掉。好，左侧非常多的肉马，再继续往前冲。OK， 这里要小心。好，绕下绕下，往下走。好，奥特在后方补了一根城堡，最后还是要专心去挖这块黄金了。这块黄金是道特的救命金，道特待会也要断金了，左边这个黄金也可以挖。
但是 YO 不会让他轻易的去挖掘的。好 ，YO 又拉了一些村民想要来共享黄金。落马过来，才没有要跟你共享啊！两边都有自己的想法。但 YO 这边的问题哦，就是落马一直没有办法升级到大落马，所以这个体质还是差了一点。并且差了，但是他三攻已经点好了，所以轻骑兵伤害其实蛮足够的。落马这要回头，不然自己的强弩本队要被抓掉了。人家是有三级射、三级马凯的落马，三级攻。后面看一下，落马上去挡下，做主攻兵。好，可以再继续点掉一些火炮，打了一发，倒了两只强弩。哦哇，这里要小心啊！OK， 骆驼攻击数量很多 ，YO 好像还是有机会。只要这一头落光还有二十几只的数量，都还能反杀。好，这里可能要退守城堡，射程范围内会比较好。好，这个城堡赶快帮忙输出一下。刀塔这边的落马数量有点少，因为在忙着左边骚扰挖黄金的村民。这面没有落马的情况下，啊，直接点掉了火炮。YO 这里又损失了200多块黄金，这样就有点尴尬了。黄金越来越少，这张地图最后的黄金在左侧这个位置，还有在右侧这个位置，两边都是黄金的进攻方向啊。好，但是木头也快没有喽。哎，哦，里面还有，我以为里面木头没有了，为什么要在前面伐木呢？通常都是后面没木头才会来到前面。看来 YO 一直想要挖前面的黄金的关系啊，村民的集结点都是在前方啊。那让道特就有机会去多抓一些村民了。好，这一台巨型投石机可能要送掉，前面的集结不够好，就先让它架起来。但是大罗马已经在里面打个一波，死了一堆村民。YO 这边非常多的村民被追击赶当中，但是右后方现在暂时没问题，经济前面正面要突破了吧。道特这边经济开始慢慢补了上去，村民数越来越多，落马可以继续按。好，但是落马最后是送进去一波，村民数没有下降太多 ，YO 是村民数还保持在120村左右。好，右后方暂时没有太多的东西会骚扰 ，YO 现在阵地战守得很好，但重点是黄金的获取，现在只能靠圣物。看一下这里的圣物还有多少黄金。好，重建这个位置，三圣物 ，OK。好，这个非常多的落马，这一波可能可以上哦。道特这边落马直接上去打这里挖黄金的村，修城堡的村民。好，再买100石头继续修，这里可以直接上了。道特上上去就赢了，往前，哇，道特这边往回拉，后面骆驼工兵太多，不行，这撩撤骆驼工兵回来就不行了。这边细节两边处理的都非常精彩。好，骆驼工兵还有20几只的数量，一直保持在26只左右。好，看到骆驼工兵选择撤退，巨型投石机继续攻城。YO 已经没有足够多的黄金可以再继续买石头了吗？哇，又买卖了一波，卖了1000木头，还有100的肉，换了100石头出来继续修理。太困难了 ，YO 这一波能不能挡住？落马往前，强弩点后方的落弓，落弓只要数量一下降 ，YO 可能就要 GG 了。道特这边一直有强弩上的数量优势，但是射不太赢强弩啊。哇，强弩对射还是更有优势一点。好，毕竟人家容易量产，骆驼工兵太贵了。到头这里应该是可以拿下这根城堡 ，YO 已经黄金见底，最后再花了400肉换取了188块黄金，点了一台火炮，然后用火炮去阻止，但是去点火炮出来的话，自己就没有黄金可以买石头，就没有办法修理这根城堡。右边这里看一下，这里巨头偷拆，结果被解掉，最后城堡还是垮了。没有这个城堡防守之后 ，YO 还能防守吗？只剩下城镇中心。
这个城堡攻略战，道德费了千辛万苦，终于拿下了这根城堡。右边这边多线，继续对打当中。哇哦，这边村数还是蛮多的，130几村，但是已经开始有一些地方出现了防守漏洞了。左边这些村民已经没有地方可以躲。这边的部分，道特还在继续猛攻当中。到 Y O 这时候打出了GG，我们恭喜道特拿下比赛胜利。哇，最后道特跟 Y O 啊出了175只的工兵，105只的骆驼工兵，两边最后是惨的200的肉马啊跟316，整体的这个经济啊打到后面是真是最后的一兵一卒啊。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。那经济的部分是由 YO 拿下木材的胜利，还有石头，我石头挖了快要2000啊，多赢2000。那道特则是食物赢了大概快要10000，黄金大概赢了一些些而已。那看起来后期的打法，这个强弩配上肉马打波波人确实是一个很好的选项，千万不能出这个蒙古图记哦，会让骆驼工兵反而有这个优势在。那成本来说的话，强弩还是比较便宜的。大肉马这边升级上去，还有血量优势，多扛个几刀，还有这个几发的骆驼工兵的射程，这也是蒙古对波波人的优势。那波波人的优势呢，可能要到城堡时代中期或帝王初期啊，因为到后期的话，可能波波人还是要赶快点下大肉马，三级攻三级放的这个大肉马才有可能打得赢哦。那不管怎么说 ，YO 这边确实是用波波打出道特的蒙古啊，这有点尴尬，因为大家的认知来说都是波波人可以轻松打赢蒙古人啊，以正常情况下来说来是哦，但是道特这一把啊，明显使用了不同一样战法啊，顺利的击倒了 YO 的波波。好啦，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喽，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，请记得帮我下订阅，我们就下次再见喽，各位拜拜。